一株浮萍冷不丁被拔起，种在了院子里当芭蕉。好不容易见着院外风光，哪里能不开怀？于幼薇快意骑马，骑上了瘾。不管徐凤年如何言语威逼利诱，就是不愿下马上车。徐凤年看他马术希腊平常，攥紧马缰的纤纤玉手早已泛红，忍不住有些恼火。只有他这种行走过江湖的人物才会知道，那些个脸蛋姿容不俗的女侠风光归风光，可不耐细看，骑马多了，屁股蛋儿肯定光洁圆润不到哪里去。握剑提刀久了，双手老茧更是不堪入目。你于幼薇难不成要不后尘？徐凤年冷哼一声，双指放于唇间，吹了一声尖锐口哨。那头鹿球辛苦吊胶架熬出来的青白鸾冲破乌云，直刺于幼薇怀中的白猫武媚娘。养尊处优胆子不比老鼠大的大白猫，通体血毛竖起，凄惨尖叫一声。于幼薇吓得脸色发白。自打捡到这白猫，取名武媚娘那天起，他便是他唯一相依为命的亲人。这头辽东飞禽最神骏者6年凤只是来回俯冲，并不伤害白猫，只是武媚娘吓得够呛，连带着于幼薇望向徐凤年的眼神都异常悲凉。与老道士魏舒扬谈笑风生的徐凤年假装视而不见，于幼薇无计可施，只得恨恨下马，上了马车去面对那个过于不拘小节的羊皮裘老头。原先心中有些拿姿色引诱世子殿下博取一些意外惊喜的舒修，见到这番情形，一阵心凉。本以为这次游历队伍中车厢里头那丫头灵气归灵气，终究还小，青桃的滋味比不得熟透了的蜜桃。至于那驾车的丫鬟，长得不差，身段也算婀娜，就是性子太冷，一看便是不懂得暖被贴心的女子。最后就只有捧着白猫的这位最有威胁。那两臀把儿上马下马都是满盈的圆滚风情，便是自己同为女人，也瞧着都觉诱人。世子殿下是花丛老手，这一路为何带上这养猫的娘子？还不是做那事儿解渴解馋。既然好这一口，就不许自己上去凑个数，一龙二凤双飞燕嘛。可世子殿下为何看上去并不十分宠溺他？传闻世子殿下为了那些个北凉大小花魁，可是什么荒唐事都做得出来，也就亏得大柱国家大业大，地方上一般家底的豪族门阀都经不起如此挥霍。舒修一时间有些意态阑珊，他最厉害的不是内力，不是刺杀，而是有易容术之称的床子媚术。只要给他一张画像，一套完整的易容器具，他便能在半天里变成那个人，几乎以假乱真。试想得到了舒修，不就等于得到天下所有美女的脸孔吗？神似有几分且不说，形似星号分绝对属于信手拈来。问题在于舒修与世子殿下不熟，摸不清脾气口味，哪里知道他心中所想佳人是谁？即便有了一幅精准画像，万一画蛇添足，一想到那位据说背上几十万春秋怨鬼阴魂不散的大柱国，舒修就身颤胆碎。若没有了在梁地只手遮天的大柱国，人生就轻松了。这个大不敬念头只是一闪而逝，舒修就悔得想抽自己耳光。进入雍州境内，徐凤年终究不是天文数的老夫子，可以算准天气的阴晴雨雪。这场暴雨要比他猜想来得更早更急，于是不走官道，抄了一条近路奔向预定的歇脚地。世子殿下这一临时兴起的变更行程，就让一群满怀热忱献殷勤的家伙吃足苦头了。雍州北面的颍川县城不仅城门大开，一众从8品到6品的大小官吏都出城30里，在一座凉亭耐心候着世子殿下的大驾。文官以郑瀚海为首，已是一位肥胖臃肿的花甲老人，身为雍州左官部曹次从事，主管半州的财谷部书，争了很多年的部曹主事，奈何次差了点运气。雍州部曹主事换了好几位，
郑瀚海的屁股却再次从事的位置上升了根。进士出身的老文官不凑巧在老家颍传县城告假休养，摊上这么一号苦差事，只好拖着年迈病去出来。武官以东晋副都尉唐阴山带头，至300担，并不出众。让人不敢小觑的是，唐副都尉可掌兵200。王朝这些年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朝廷中枢里不管文臣气脉如何壮大，四殿大学士仿佛一夜间全变成了进士出身的文臣，汇聚四殿，势大压人。可那是京城那边的事，不说传闻睡梦中都可以听到铁蹄声的北凉，雍州这里照样还是武将力压文官一头。唐阴山早年家道中落，比不得那些雍州豪阀举荐出身的高门士子，更读不进经文，便弃笔从戎，得以在春秋国战的落幕中积攒到一份不小功绩，捞到手一个官职俸禄平平，却将皆是兵权在握的东晋副都尉，足矣。文官武将两派泾渭分明，分开站立。唐阴山瞧不起这帮文官身后仆役个个被散的妇人作态，郑瀚海则不顺眼这帮莽夫带兵披甲的傲气。如今天下海宴清平，你等斗大字不识几个的赳赳武夫有何作用？兵者，国之凶器，春秋八国死了数百万人，几乎都被你们这帮灭国屠城的武人给一口气杀绝了，还要怎样？马背下庙堂上的经济治国，还得读书人来做才稳当。郑瀚海不给唐阴山这帮武将好脸色，却与身边品质比他低一大截的颍传文人官吏相当客气。花甲老胖子郑瀚海进银官场大半生，哪里会不知将来自己手中那支笔再也画不动雍州财政的时候，人走茶凉的可怕。这时候不放低身段去广结善缘，等到告老还乡的那天就晚了。颍传县公进兰亭拿丝巾擦拭脖子里被这王八蛋天气闷出来的汗水，小心翼翼笑问道：“郑伯曹，这天要下雨，可就下大了，不知世子殿下何时到达？”郑瀚海笑眯眯道：“兰亭，你这就不懂了，下雨才好。这趟世子殿下来颍传，我可是好不容易才给你争取到让世子殿下住在你私宅。你那儿湖中有莲花，院中有芭蕉，若不下雨，殿下能感受得到你宅子的雨打芭蕉声声哟。再者，雨中迎客才显得诚意。”晋兰亭恍然，一点就通，嘴上却说：“下官这是担忧郑老受寒。”倾盆大雨骤至，黄豆大小的雨点敲在五官甲胄上，声声激烈。便是那些没资格站在亭子里的小尉，一样无动于衷，仍由大雨泼身。他们清一色属于王朝名将，排名仅次于大柱国的大将军旧部。他们存心要那借着父辈功勋才得以钟鸣鼎食的世子殿下瞧一瞧，天底下不是只有北凉30万铁骑才算人人汉族。可怜文官们如同一颗颗经不起折腾的芭蕉，瑟瑟发抖，雨伞根本无用。体格清瘦的晋兰亭也顾不上自己，吃力给体重约莫是他2倍的郑瀚海撑伞遮风挡雨。仆役随从们忙碌得鸡飞狗跳，一些个心思活泛的都开始琢磨着如何去煮出些热汤来给主子们暖身。雍州北边大雨雷鸣，北凉东边却是小雨淅沥。大柱国徐骁和首席幕僚李义山同乘一车，车外200重甲铁骑马蹄健泥，军容森严。徐骁掀开帘子看了眼山形地势，轻笑道：“元英就不用送了，你跟刘仆回府便是。”李义山点了点头，欲言又止。大柱国知晓这位国士心思，微笑道：“徐骁跋扈不假，却也不是缺心眼的鲁莽蠢人。这趟进京并非心血来潮，要去跟那些学士士子们争口舌之快，当朝首辅张巨鹿再让我不痛快，
比起当年那个在昆吉殿外拿脑壳撞我的周太副总，还是要恭谨谦逊吧。那半朝世子班头领袖的周老头骂娘骂不过我，打架就更别提了。可终归是个性情中人，这个做了老太傅门下走狗足足20年。李义山清淡道：“当年你与顾建堂谁在朝做满殿武官的领袖脊梁，谁外放做王，去担起二皇帝的骂名，争论不休。连上阴学宫的大祭酒都在幕后出谋划策，先皇力排众议，肯将你而不是更易掌控的顾建堂放在北凉，这份心胸，无愧于听朝廷上那魁伟雄爵4字。只是九龙匾挂在那里，未必没有提醒警示你的意思。”徐骁笑道：“先皇什么都好，就是太热衷于帝王心术。说起这胸襟，李义山，你这说法说偏了。当年西垒壁一战，我会反，先皇会看不出来，可还是任由我北凉旧部14人撞死于殿前，为何？还不是嫌碍眼？”李义山摇头道：“你这口怨气还没消尽。”徐骁冷笑道：“徐骁何时是气量大度的人了？”李义山盯着大柱国面容，沉声问道：“当真只是去见识见识张巨鹿的手腕？”徐骁哈哈笑道：“一些人看到徐骁驼背瘸腿老态龙钟，才睡得香。好不容易坐上那把龙椅，却不曾一天睡舒坦，我都替他心酸。”李义山无奈苦笑。他刚要下车，徐骁轻声道：“听朝10局，这第9局指不定是义山赢了。”背对大柱国的李义山掀开帘子，感慨道：“你若活着回来，才能算我赢。”大柱国笑骂道：“屁话，我舍得死？我不求死，谁杀得了我徐骁？”这些天憋着一口气的李义山心情豁然开朗，下车后弯腰行礼，低头诚挚道：“恳请大柱国这趟少杀些读书种子，春秋大不义一战，杀得够多了。”徐骁笑道：“元英啊元英，你这身迂腐书生意气，最要不得。当年赵长陵便比你圆滑许多。”李义山接过守阁奴刘仆的缰绳，不以为然道：“江左第一的赵长陵善于谋断，就算活到今天，一样与你儿子合不来，更有的你头痛。”徐骁放下帘子，一笑而过。雍州边境小道上，几乎睁不开眼睛的吕钱塘猛然停马拔剑，依稀可见小道尽头立着一位在江湖上失传已久的红甲福将。